Hello， 我阿东。今天又来用我的曼巴。那上次换过那个空滤，那现在里程数来到4827。然后上个礼拜换过空滤，我发觉补油那下力量有，但是它的延续性就是载车特性就是你定在6500嘛，然后它就会一直加速嘛。但是我觉得加速没有以前这样的好。那我在想说，我今天要来清个节流法，等一下来拆。然后还有一件事就是我的在刹车的时候会觉得好像前轮会有点微微的在晃，左右横移的感觉，就是有一点前轮在飘的感觉。那可能是卡钳作动不顺，或者是培林有问题，所以今天要来拆开看看，不行就把培林换掉，然后卡钳的活塞清洁，还有那个插销清洁上油。OK， 今天就这样。然后这里就把本体先把插头拔掉。有没有黑黑的？有没有黑黑的？清洁一下。这 O-ring 要小心不要掉，上个细油。好了，插头记得装回去，要记得插紧。好，发动看看。一开始会不好发。刚发的时候怠速会比较高一点，现在在2000吧。一开始不好发是因为还有一些清洁剂在里面，就会好发了。好发之后，它怠速会提高，提高是因为它清洁剂在里面燃烧，然后就比较高。然后还有它的，因为你节流阀干净了，然后变成说你要让电脑适应一下这个进气量变多，或者是进气量干净，它要学习一下，校正一下。好，那就完成。